沈春华 Live Show。我们这几个朋友都很急，就希望他赶快去谈恋爱。可是他说，那我又没有认识人，那你帮我介绍，我想想，我自己也没有人。所以 OK 啦，现在大家知道这两位都急需要这个男友。没有他，我不需要。不过我觉得所有人真的是，大家可能很好奇，因为你是一个很漂亮的、很年轻的，现在其实是就是真的就是可能有很多追求者的一个年纪嘛，怎么会好像让大家觉得很意外？就是说，其实他身边并没有围绕很多的护花使者，他不去外面认识人呢、他也不去应酬，然后也不去，就是也不去外面认识朋友，你。整天就跟我们几个人鬼混，你当然交不到男朋友。对呀、那这样苏慧伦这样不是这样子很耽误自己的青春吗？你会不会觉得说你应该要其实更有勇气、更主动一点？因为人家不见得会，这样有那个应该说勇气好了，来追你或者是来认识你，追求你，就是人家会觉得哇你是明星哎、然后怎么样怎么样，就是各位男士们拿出你们的勇气来吧，来追我们苏慧伦。对了，所以可能也没有真正碰到那种很有 go guts 的人，是哈、对。我坦白讲啊，要追他的人也真的会蛮辛苦的，因为就是我们这些姐姐，你知道挡在前面，然后就先这样子品头论足，这样那样那样那样之后。其实我们还很鼓励他赶快谈。哎，你们不要互相推卸啊！这听起来有点互相推卸责任的味道。对，而且我常问他说有什么关系，就算是姐弟恋也好，可是他不想。李烈不能够接受姐弟恋是吧？很怪吧？就是，我说实话啦，我现在年纪大，我没什么力气，我不想再带一个儿子了。OK， 好。我希望有人，如果真的要的话，你可不可以找一个就是？可以照顾你的，随时听我这样差遣的这样子。哦，那这费用吧，我想。好，我再来这对好朋友，我们再来考验一下哈，就是说，谁说话比较毒？我不知道为什么有这一题哦。这个意思是假设说这两个人说话都还蛮毒的，但是哪一个比较毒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这当然是可能也比较幽默的了，不见得是很毒了，这是一种比较趣味的吧，我想。好，来写好了，一二三。我还是他，哎，你们两个还挺有默契的嘛，啊，好了，那就苏慧伦你自己来讲会比较客观一点。为什么你觉得这李烈说话比较毒一点？没有，其实因为你刚刚讲到幽默，我觉得他会比较幽默，就是有的时候，对，就是看到一件事情啊，比如说他讲出来的那个点，就是一下子就命中的那个红心这样。哎，可不可以举个例子？你自己知道。我讲太多，我好怕我说错。我讲太多自己都不记得了，我讲话不负责任。OK， 那就没错了，讲话不负责任，所以你有的时候就可以比较直言无讳，对不对？你可能就认为自己比较毒一点。我还蛮毒的，其实。好像你们在这群朋友里面，常常就会比较，就是说用一些消遣对方的方式嘛。所以你们还有另外一个称号叫做“臭嘴大队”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要这样取这个封号呢？就每个人嘴都很臭啊，真的、就大家都以看谁以消遣对方为乐就对了。对对对，就是大家感情很好，可是就是比如说互相消遣的时候，其实也不会觉得很不舒服或者怎么样，就是大家就是当玩笑。不过主要是我们这群人感情太好，那我们也都知道说彼此讲那些话都不是恶意的，都不是开玩笑的，而且最重要的是每一个人都能够经得起人家那样的玩笑啊。对 ，OK， 好。那我再考验两位最后一题好了哈，就是说，我看看哪一题比较好笑一点哈。好，那么谁私底下和荧幕上差的比较多？私底下跟荧幕上差的比较多，你们两个自认为是自己还是对方？好不好？这个应该不太难写吧 ？OK， 好，第三题不会又出现一样的答案吧？好。一二三，还是哦，好啦，我 OK， 好，所以这个两个呢，他们都自认为荧幕上跟私底下的他们差距是比较大的。好，李烈先说，为什么你觉得自己荧幕上差的比较大，私底下？因为我私底下其实就是大咧咧的，就是跟我荧幕上那种
不管是清纯的玉女形象，或清纯的或是精明的那种，其实都蛮不像。就是跟你演过的角色是不是？对。你上一次哦，你还有一部戏很受欢迎，《危险心灵》嘛，对不对？《危险心灵》里面你演的是一个妈妈，嗯，那个就跟你的现实生活里面是你没有的经验嘛？那完全没有那样的经验。所以你演这部戏就是会有一点觉得不知道该怎么去进入那个情境吗？很辛苦，因为就是你面对一个13岁的小孩。妈妈该是什么样的态度，然后什么样的心情，我刚开始我完全抓不到，就是完全不知道说妈妈跟那样的儿子讲话应该是什么样。对，后来是戏拍了一段，真的拍了慢一段时间之后，变成就是跟那个男主角黄河之间，其实有建立起某一种类似母子的感情之后。自己觉得说，哎，那个东西才那个情感才慢慢才慢慢出来，对不对？才越来越顺啊！好，那慧伦为什么会觉得你自己呢？私底下跟荧幕上的你差距比较大？就可能私底下就是跟朋友相处的时候，其实我有时候还蛮38的。对对。哎，所以你不小心露馅了。对对对对对，没有关系。哎，所以我在想哈，慧伦，你也可以穿的比较稍微邋遢一点啊。然后就是说，我常常很邋遢的出。对他每次常常都是我们在讲，他说哎，啊你是明星呢，要穿这样就给我出门。OK， 好，这是做明星的代价了。那慧伦有没有什么生活上的料要稍微爆一下的？因为你刚才说李烈有一点矜嘛，那事实上你又比较常常观察他私底下的他，所以私底下的他有没有什么料可以爆一下？他哦，我们去唱 KTV 的时候啊，其实他的那个唱，他的眼睛瞪得很大，对，他唱歌声音很少女，哦，就是很梦幻那样子，很梦幻，很梦，对，很梦幻，对，然后，我不行，我最近倒嗓了。他很怕我叫他唱一段，然后偶尔喝醉的时候还会跳舞。李烈只在喝醉的时候才跳吗？你清醒的时候不敢跳舞啊？不敢。这两位，我其实我年轻的时候很爱跳舞，可是现在就是每次跳就想想说，哎呦，等一下人家想说，啊，这个欧巴上来在那里跳，就嗯。好了，这个我们下一段节目回来之后呢，有两位这个小萝卜头啊，可能也是最让李烈招架不住的，不过呢，也是这两个小孩子呢，成就了李烈的电影梦。我们马上回来，跟中华来秀，帅气童星大胆挑衅，李烈欺诈现场气氛超火爆。那冠毅呢，想要对李阿姨